情脉脉，两个人还看着对方，正要接近的时候，没有这样接近，然后就大反差，这是从一个蛮酷的人。可爱，霸道总裁，我好帅，霸道总裁。篮球的朋友大家好，我是徐涛。大家好，我是陈喜安。嗨，我是演员王兆伟。Hello， 我是张硕航。介绍自己剧中的角色。演的是林怀恩，很可爱的一个男孩子，幼儿园长大，他的梦想就是要进入海神百货工作这样。遇见了，我是梁文森，在海神百货当总经理，在职场上很干练，整个百货都听他的，就靠他在运作这样。跟怀恩之间有一段很深的关系，就要请观众自己去发掘。饰演海义霸道总裁，刚好遇到了穿越过来的我从千禧年穿越过来的带着你，那他就是一个活力充沛的小伙子。介绍 CP 组合名称的由来。梁文森、林怀恩、森林，取中间字这样子。这么森林，你也是大地色系耶。我们也是走自然派的大海 CP。我以为会叫海带 CP。拍摄过程有趣的 NG 故事。我跟他初吻的戏啊，已经培养了太深厚的感情了。那一刻的情感又多浓烈，然后他太过迷了，不小心就亲得太熟练了。亲完之后导演说：“他这场是你初吻，就再生疏一点吧。”拍那个亲密的时候，含情脉脉，两个人还看着对方，正要接近的时候，没有这样接近，然后就那天奋斗到很晚，很投入，大家想赶快投入，突然给我打个喷嚏。没有在这么重要的时刻想打喷嚏。CP 组合初次见面印象到现在有什么变化？其实你们四个一起见到这样，带着你就跟我一样很蛮健谈的，他就比较安静这样。就是他真的到大庆那一天就开关打开了，他那个绽放了，可能那个角色开始变回他自己本人。其实我有点刻意，那一场戏大家需要欢愉一点，担心现场不够嗨，加上那一天是最后一天了，带着一个非常雀跃的精神出场。太雀跃了，就大家其实不习惯。这是谁啊？你比较安静好不好？第一次见面你都没有讲话我们读本，然后坐我旁边，然后看他就很安静，一直想观察他，他也都酷酷的。然后现在有点反差这样。他讲话都很沉稳，我们对台词的时候前面都是维持这个状态，但一直到开拍前最后一次跟导演对戏的时候，他突然整个就活过来了，整个就变得好可爱，开始会笑了，会装可爱，会卖萌，大反差，这是从一个蛮酷的人，这么可爱。用一句话形容此剧。除了看帅哥之外，其他的演技也都很棒。爱可以很简单，也可以很复杂。你相信命中注定吗？我相信，这是一部绝对不同于以往的 BL 剧。你是比乐功啥？一人念出题目，另一人戴上隔音耳机，靠读嘴型来猜题，限时2分钟，赢家可制定输家惩罚。穿越时空，穿越时空，穿越时空，霸道总裁，我好帅，霸道总裁，霸道总裁，爱上我，爱上我，霸道总裁爱上我，心肝宝贝，心肝宝贝，心肝宝贝。千禧年维他命，千禧年维他命，千禧年维他命，航海王，航海王，航海王，外送小哥，外送小哥。外送小哥，跟我结婚，外送小哥跟我接吻。OK，听了。可以拿起来看，可以拿起来。还蛮多的耶。遇见未来的你 Yes，come on。社会新鲜人，社会新鲜人，新鲜人 Yes。蓝牙耳机 ，Yes。好强！我喜欢你，多相信。我讨厌你，我喜欢你。便利贴男孩，慢一点，便利贴男孩，小白兔，小白兔，命定恋爱，命定
回归，寻找哇塞，拿铁不加糖，喝奶茶全糖，拿铁不加糖，气泡水，气泡水，好热哦！知道，你整个很激动哎。明这样看你很可怕。就听。长长久久，进惩罚。刚想到惩罚就是他们一直不停的起立蹲下，然后宣传， M 字腿的那然后种。一直做，然后讲到宣传结束。 History Map 遇见未来的你，每周3晚间8点全球首播。这节首天Line TV会员抢先看喽！要爆看！ Hello， 我是赵伟。Hello，我是硕航。大家好，我是陈启安。我是徐涛， History 5遇见未来的你。每周3晚间8点，敬请锁定Line TV，而且 VIP 抢先看哦。想知道更多的消息，请追踪 Line TV， 还有 History 的 Instagram 哦。我们在赖 TV 等你哦，拜拜。拜拜。还是大海 CP 的粉丝就叫海带们。准备好了吗 ？OK 吗 ？OK。你就比啦，不要那边装比不到啦。对啊，然后一直的 M 字腿。还是你要先示范一次？就是我们遇见未来的你我是林怀恩，他是梁文森，然后他是戴成宇。抢先去蹲。